美伢带着小新去参观电视台，母子俩出镜杨向连拍戏的演员都笑场了，最后还造成电视台大乱，真是太搞笑了。这天是电视台内部参观的活动，小新难掩内心的激动，期待能和漂亮的女主持人见上一面。此次负责引导他们内部参观的是刚进公司一年的赵景马美，小新顿时瞪大双眼，直呼这是他喜欢的类型。可接着大姐姐就讲了一个冷笑话，让全场气氛直降冰点，这也让其在小新心中的分数大打折扣。随后大姐姐便带领他们开始内部参观，而小新已经按耐不住，就撒腿朝女主播的房间奔去，结果被美伢强行制止。接着他们便来参观专门提供电视新闻节目使用的人偶，可一个不经意间就被小新擅自拿走两个，在一旁自导自演。美伢见此赶忙一手夺过，大姐姐告诉她要拿稳了这些人，像一个要价150,000。美伢顿时被惊出一身冷汗。接下来他们来到绿幕室，只要站在这块绿色的荧幕前，就可以很神奇地合成各种其他的景象。接着便拿出一份天气预报的原稿，询问有没有人愿意上台自己播报天气。小新举手就要试看看，见此大姐姐叫美伢陪着一起上去，于是美伢就陪着小新一起上台。可因为穿的衣服也是绿色的，刚好融入绿色的背景里面，导致美伢在镜头里看不见身体，真是长见识了。随后来到小偷刑警的录制现场，好奇的母子二人赶忙凑过去一探究竟。可结果因为他们刚才搞怪的样子，让演员忍不住笑场了，这可把导演给气坏了。随后他们来到摄影棚，此时正在现场直播，大姐姐嘱咐他们进去后要保持安静，不要讲话。可小新看到漂亮的女主播又开始按耐不住，美伢赶忙出手制止，可接着小新又忍不住崩了个响屁，尴尬的美伢很是尴尬，当即蹲下去劝告小新别再惹是生非，要不然三十几年的老脸都丢光了。可随着节目的播出，小新又开始作妖，被小新这么一搞，导致节目无法继续播出，制片人气得咬牙切齿。美伢和大姐姐再次行礼道歉，接下来是料理节目，也是现场直播，大姐姐拜托美伢这次务必要把小新给看好，如果再出事的话后果就很严重。结果谈话间美伢回头却发现这小子不见了，准备抓捕小新时，猛地一扑直接把一旁的盆栽给弄断了。小新不忘在一旁说起风凉话，美伢又是蓄力一击，结果没开二度把另一个盆栽也弄断了。与此同时节目正好刚要播出，无奈之下美伢只能自己一动不动拿着盆栽。可随着节目的继续播出，很快美伢就有些支撑不住，双手瑟瑟发抖。这时的大姐姐发现了不对劲，于是赶忙过去一看，顿时惊呆。就在这时小新又上台捣乱，美伢突然起身怒斥，瞬间把主持人给吓破胆，造成场面一度混乱。我请你